好，大家好，今天我在工厂给大家实际演示一下怎么使用数控折弯机啊。我们这一台电业的数控折弯机，这是一台100吨3.2米的机器。首先我们是先在用数控系统把你要折弯的程序输进去。我现在输一下程序，把板后第一个槽后挡料的松料位置输进去，折弯角度确定。好，确定好了之后，后松料已经自动走到那个相应的位置，第一刀的位置。那我们把板材放上去，放上去以后，再脚踏开关加脚。好，抬好了之后，你看后松料它自动移位，你继续把材料放进去，再踩第二刀。好，这样我们这一个材料就已经完全加工好了包括我们这个直线度还是非常漂亮的直线度也是非常漂亮的。这样一个工件就已经完全加工好，这个最简单的操作就这样子的。如果有什么需要，可以随时联系我们。志愿买